龙哥，你这10年老司机了，还在看科目3？拿我车练练手吧。正好给我试一下复习的怎么样了？我要买辆小牛。垃圾宝典一点都不实用。还好没有被车顶到。好，出来。谁让你这么下楼的？那个模拟器体验太差了，生气。那我推荐个手机就能玩的游戏，还能领福利，你快点下完货跟链接链接玩吧。哦，这个好，随时都可以玩。龙哥，车练好了吧？我要走了。练好了。别这慢走，下雨了，注意路面的水坑。龙哥，我这大灯有点闪光，帮我看一下啊。好，我试驾车。哦，碳纤维的含高哦。这里有个前程的呀，龙哥，帮你拿去打蜡了。龙哥，为了我的车，你辛苦了，去识货上挑一下吧，送你套衣服。哎呀，怎么好意思让你破费？没事，识货上一阵潮牌200都不到。别了，这么低的车别磕到了。